身边有天秤座的朋友吗？或者你就是天秤座？一个通常被贴上优雅、随和、选择困难标签的星座。但如果我告诉你，这一切的背后隐藏着一个截然不同的真相呢？如果我说天秤座其实是上天拣选之人呢？这听起来可能有些夸张，但请先别急着反驳，因为今天我们要一起揭开一个关于天秤座最深刻也最迷人的秘密。为什么一个以平衡为毕生追求的星座，其内心却是12星座中最矛盾、最挣扎的综合体？你可能以为你很了解天秤，但接下来的内容，特别是关于他们懒散的真相，将彻底颠覆你的认知。大家好，我是苏晴。作为一个热爱生活、喜欢旅行的专栏作家，我总着迷于观察人与人之间奇妙的化学反应。慢慢的，我发现不同星座的人，他们的生命轨迹和情感模式，真的有着奇妙的暗合之处。今天，我想和你们聊聊我观察名单里最特别也最常被误解的一个星座——天秤座。让我们从一个你可能非常有共鸣的场景开始吧。你有没有过这样的经历？给你的天秤座朋友发了一条重要的讯息，然后石沉大海。1天过去了，2天过去了，你甚至开始怀疑人生，是不是自己的手机坏了？或者你和天秤座的伴侣、同事约好了一起推进一个重要的计划，结果发现对方似乎总是处于一种低电量模式，那种显得暗懒，让你又好气又好笑，甚至有时候会觉得他们是不是根本不在乎？你是不是也曾为天秤座这种慢如隔世的回应速度而抓狂？是不是也曾因为他们那种看似懒得不可思议的状态而感到无力？在我们深入探讨天秤座的神性之前，必须先处理这个最大的误解，因为在这些看似是缺点的行为背后，恰恰隐藏着他们之所以是神选之人的线索。这真的是冷漠、不在乎或者懒惰吗？答案是完全不是。天秤座的回讯息慢，源于他们对沟通的极度尊重。在他们的世界里，回复一条讯息不是简单的打几个字按发送，而是一次正式的能量交换。他们会思考用什么样的语气最恰当，这个措辞会不会让对方误解，我现在的状态是否能给出一个有质量的回复。当他们觉得自己不在最佳状态时，他们宁愿不回，也不愿敷衍。这份慢不是怠慢，而是一种近乎苛刻的真诚。而那份懒散呢，其实是他们神圣的节能机制。天秤座的内心就像一个超级敏感的雷达，无时无刻不在接收和处理着来自外界的各种能量、情绪和信息。他们能轻易察觉到一场对话中微妙的气氛变化，一个朋友未说出口的烦恼。这种高度的共情能力让他们极易耗电。所以，当你看到一个懒洋洋的天秤座时，他们不是在偷懒，他们是在进行一项至关重要的工作，为自己的灵魂充电。他们需要透过这种看似静止的状态，去过滤掉那些不属于他们的负能量，重新校准内心的那座天秤。这不是孤僻或懒惰，这是一种深度的自我疗愈和净化仪式。所以你看，那些最让你抓狂的习惯，恰恰是他们为了保持内心平衡，为了能更好地服务于这个世界，而不得不采取的保护措施。理解了这一点，我们才能真正走进他们那座由美学与灵魂构成的神圣殿堂。这座殿堂的基石是对美的极致感知。天秤座的守护星是金星，一颗代表了爱、美与和谐的行星。这就注定了他们与美之间有着一种与生俱来的近乎神圣的连结。对天秤座来说，美不是一种可有无苦的装饰，而是如同空气和水一样的必需品。但我想强调的是，他们并非只是心
欣赏美，他们是在用整个灵魂去感受美，这是一种远超普通五感体验的通感能力。让我为你描绘一个场景吧，想象一位叫雅文的天秤座女孩，在一个下着微雨的周末午后，独自走进了一间小小的画廊。画廊里很安静，只有她和墙上挂着的几幅抽象画。她在一幅以大片蓝色为基调的画作前停下了脚步。对大多数人来说，这可能只是一幅蓝色的画，但对雅文来说，这片蓝是有生命的。她闭上眼睛，能感觉到那片深邃的群青蓝，像一片冰凉而温柔的海水，慢慢包裹住她，洗涤掉她一整周从办公室、从人群中吸收来的嘈杂与疲惫。她能从画家涂抹的笔触中感受到一种克制的、深埋在宁静之下的巨大孤独。那不是悲伤，而是一种广阔到极致的平静。他不是在看画，他是在与画家的灵魂进行一场无声的对话。过了一会儿，他戴上耳机，播放了一首巴赫的大提琴无伴奏组曲。在他的世界里，音乐从来不只是旋律和节奏。当大提琴那低沉而醇厚的声音响起时，他看到了一股暖黄色的光晕，像冬日午后的阳光，温暖地在他内心铺展开来。每一个音符的转折都像一次呼吸的起伏，带着一种庄严的抚慰人心的力量。他感觉自己身体里的每一个细胞都随着这音乐的震动而变得宁静和谐。他不是在听音乐，他是在让音乐的秩序来重新整理自己内心的秩序。这就是天秤座与生俱来的天赋，他们能在混乱中看见和谐，在嘈杂中听见秩序，在平淡中发掘诗意。他们是天生的艺术家、鉴赏家、生活美学家。他们会为了窗边一株植物完美的姿态而感到愉悦，会因为一件衣服的剪裁和质地而获得满足，会被一句充满智慧的眷语深深打动。这也解释了为什么他们如此需要独处，甚至需要说走就走的旅行。他们的灵魂像一块海绵，太容易吸收周围环境的能量。当他们感觉自己被不和谐的、粗糙的、丑陋的能量浸透时，独处就是他们把海绵拧干、重新晒太阳的过程。这就像古代的圣者需要定期独自上山祈祷一样，是一种神圣的净化仪式。他们需要找一个只有美的、和谐的地方，让自己的灵魂重新恢复出场设定。也正因为他们对内在世界的极度重视，所以真正能吸引他们的，从来不是肤浅的外表或物质的堆砌，而是聪明的头脑和深刻的灵魂。一场酣畅淋漓的、充满智慧火花的对话，对他们而言，远比一顿昂贵的晚餐更具吸引力。他们迷恋的是思想的性感，是能与他们在灵魂深处共振的频率。天秤座的朋友们，说到这里，你们是否也觉得自己生来就对美有着特殊的雷达？或者你身边有这样一位能在平淡生活中为你点亮美感的朋友吗？在留言区分享你的故事吧，我很想听听。然而，最吊诡也最迷人的地方出现了。一个拥有如此敏锐的洞察力，能轻易感受到艺术品背后的情感，能洞悉一场对话中所有细微能量流动的天才，一个能轻易为身边所有朋友指点迷津、分析利弊、给出绝佳建议的天才军师。为什么在面对自己的选择时，却常常陷入瘫痪、犹豫不决？你一定见过这样的天秤座。你的朋友小杰在2个工作机会之间纠结得快要发疯，一个是世界500强的稳定职位，薪水优渥，但日复一日能看到退休的样子。
另一个是初创公司，充满风险，薪水也低一些，但做的是他热爱的领域，充满了无限可能。他找你聊，找父母聊，越聊越乱。最后他找到了他的天秤座朋友，就是我们前面提到的雅文。雅文听完他焦虑的陈述，没有立刻给他任何建议，他只是倒了杯水递给他，然后问了几个看似毫不相关的问题。小杰，5年后你希望自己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你最不能忍受的工作状态是什么？对你来说，是安全感更重要，还是成就感更重要？然后他拿出一张纸，在中间画了一道线，像一座天秤。他说：我们不谈哪家公司更好，我们只谈哪个选择更接近你想成为的那个你。接着他引导着小杰，把稳定、高薪、体面放在一边，把焦虑、风险、压力放在另一边。他像一个最冷静的局外人，用最清晰的逻辑帮助小杰剥离掉所有外界的声音，直面自己内心的渴望。1个小时后，小杰长舒一口气，眼神前所未有的清澈。他知道该怎么选了。他看着雅文，满怀感激地说：你真是我的灯塔，你看得太清楚了。雅文只是温和地笑了笑，那笑容里有一种洞悉一切的平静。故事到这里是不是很完美？一个充满智慧的引路人形象跃然纸上。但是第2天早上，小杰在他们的朋友群组里看到了雅文发来的一条讯息，讯息里是2家看起来差不多的早午餐店的外卖截图，配上了一行欲哭无泪的文字：救命啊 ！A 套餐的炒蛋看起来很棒，但 B 套餐的咖啡听说更好喝。我已经盯着这2个选项看了半个小时了，我到底该选哪个？我快要饿死了，谁来帮我做个决定？群组里顿时充满了欢快的笑声。小杰也笑了，但他的笑里却多了一丝恍然大悟的敬佩。这就是天秤座最核心的悖论。这种能医不自医的状态，不是性格缺陷，恰恰是他们神圣使命的体现。现在是时候揭开最终的谜底了。天秤座所有的犹豫、矛盾、挣扎，都源于他们被赋予的终极使命，成为这个世界的平衡器与他人的明镜。当他们为朋友分析问题时，他们之所以能那么清晰，是因为他们把自己完全清空了。他们化身为一面绝对客观、绝对公正的镜子，只映射出对方的情况和内心，不掺杂任何一丝自己的欲望和偏见。他们的天秤是为别人而校准的，所以他们能成为最棒的顾问、咨商师和朋友。但当他们要为自己做决定时，问题就来了。那座天秤要开始衡量他们自己的感受、欲望、恐惧，以及每一个选择可能引发的连锁反应，对自己、对他人造成的影响。他们的神性让他们无法做出一个自私的决定，他们会承担起每一个选项可能带来的全部重量。晚餐吃泰国菜会不会太辣，对身体不好？但是意大利面又好像有点腻。这在我们看来是小事，在他们内心却是一场关于最优解的激烈辩论。他们的犹豫不是因为他们不知道自己想要什么，而是因为他们想要的太多，想要一个对所有人都好、对所有方面都公正的完美选择，而这种选择在现实世界中几乎不存在。这就是他们痛苦的根源，也是他们神性的体现。理解了这一点，你就能明白他们另一组看似矛盾的行为。他们是天生的和平主义者，他们讨厌大声争吵，厌恶任何形式的冲突。他们精通不战而屈人之兵的挑节艺术，能在2个人剑拔弩张的时候，轻描淡写的几句话就化解了紧张的气氛。为了维护一个群体的和谐，他们甚至愿意压抑自己的真实感受，委屈自己去迎合别人。很多人因此觉得他们没主见，好欺负。但千万不要搞错了，
天秤座的和平不是源于软弱，而是源于力量。当他们内心那座天秤衡量的是真理与谬误时，他们会展现出你从未见过的不容置喙的坚定。当一个他们认定的关于公正、关于道德、关于美的核心原则被挑战时，你会发现，那个平时连点菜都犹豫不决的人，会突然变得寸步不让，眼神犀利，逻辑清晰，用最温和的语气说出最不容反驳的话。而当平衡被严重破坏，当他们珍视的人或价值观被粗暴的攻击时，你会亲眼目睹一场蜕变。那座优雅精致的天秤会在一瞬间变成一只弓起背、露出利爪的不受驯服的野猫。他们不会大吼大叫，但他们身上散发出的那种决绝和强大的气场，会让所有人都明白，底线就在这里。这份在关键时刻爆发出的力量，才是他们维护和平的真正底气。他们不是没有战斗力，他们只是认为最高级的战斗是避免战争。这就是天秤座，一个为了世界的平衡而生的和平战士。而这份为了捍卫真理的力量，这份为了维护和谐的执着，在爱情中则会化为最无可救药也最令人心动的温柔。当你真正被一个天秤座爱上时，你会发现自己仿佛被困在了一个由他们精心编织的闪闪发光的浪漫蜘蛛网中。请不要误会，蜘蛛网这个词听起来或许有些负面，但在天秤座的爱情里，它绝不是一个陷阱，而是一件充满了美学与智慧的艺术品，一个让你心甘情愿沉溺其中的温柔宇宙。这张网的地滴跟丝线是他们那无微不至的助力力，他们会记住你在某次聊天中不经意提到的你喜欢的那部冷门电影，他们会在你状态不好的时候不问缘由，只是默默地递上一杯你喜欢的热茶，他们会在你看来无关紧要的小事上给你最真诚的赞美。这些细节像温柔的丝线，一根一根悄无声息地缠绕在你的心上，你甚至没有察觉，直到有一天你回过神来，发现自己的喜怒哀乐已经被他们完全看透并温柔接住。这张网的第二根丝线是他们那深不可测的理解力，在他们面前，你仿佛是透明的，你所有的伪装、你的不安、你的骄傲，还有你隐藏在骄傲之下的自卑，他们都看在眼里。但他们从不戳破，也从不评判，他们只是用一种我懂你的眼神看着你，让你觉得即使是自己最不堪的一面也值得被爱。他们像一个灵魂的考古学家，小心翼翼地拂去你心上的尘土，让你看到自己都未曾发现的宝藏。跟他们在一起，你不需要假装完美，你只需要做你自己。这张网的第三根丝线，也是最致命的一根，是他们那天赋异禀的美感。他们会把爱情经营成一首诗、一幅画。他们不一定会送你昂贵的礼物，但他们会在你生日时为你手写一封长信。他们会在一个普通的傍晚拉着你去看一场绝美的日落。他们会把你们的家布置得充满温馨和谐的细节。他们用自己对美的感知为你的生活镀上一层柔光，让你觉得和他们在一起的每一天都充满了诗意。渐渐的，你会发现，你被这张由注意力、理解力和美感交织而成的巨网温柔地托举在半空中。你低头能看到人间的烟火，抬头能触碰到理想的星辰。你感到前所未有的安全，被珍视，被理解。你不是被困住了，你是被解放了。你不再需要独自对抗这个世界的混乱与粗糙，因为他们已经为你构建了一个平衡而美好的避风港。你完全沉溺其中，并且心甘情愿，无可救药。所以，当一个天秤座真正认定了你，他们的爱是如此真诚、深刻且不可动摇，你会发现你根本无法阻止他们爱你，因为付出爱、创造和谐、给予温暖，就是他们神圣天性中最纯粹、最本能的表达。
所以现在让我们回到最初的问题，天秤座这个矛盾的综合体，这个在你需要时能给你最清晰的建议，却在点餐时犹豫不决的朋友，这个看似随和却在真理面前寸步不让的温柔战士，这个回你讯息很慢却把你的每件小事都放在心上的爱人，他们所有的缺点，他们那令人抓狂的犹豫，那看似疏离的独处，那偶尔的固执，那慢半拍的节奏，这一切都不是瑕疵，他们是天秤座被赋予的神圣工具，是他们用来校准内心、过滤噪音、保持公正的精密仪器，是他们用来对抗世界的混乱、传播美的福音、建立真诚连结的独特天赋。所以现在让我们回到最初的问题，天秤座这个矛盾的综合体，这个在你需要时能给你最清晰的建议，却在点餐时犹豫不决的朋友，这个看似随和却在真理面前寸步不让的温柔战士，这个回你讯息很慢却把你的每件小事都放在心上的爱人，他们所有的缺点，他们那令人抓狂的犹豫，那看似疏离的独处，那偶尔的固执，那慢半拍的节奏，这一切都不是瑕疵，他们是天秤座被赋予的神圣工具，是他们用来校准内心、过滤噪音、保持公正的精密仪器，是他们用来对抗世界的混乱、传播美的福音、建立真诚连结的独特天赋。他们来到这个世界上，就背负着一个沉重而荣耀的使命，在失衡中寻找平衡，在冲突中缔造和谐，在粗糙中点亮美好。他们是上天赐予这个纷乱世界的一份礼物，一份关于平衡、美与爱的终极提醒。他们是名副其实的神选之人。如果你从这支影片中对天秤座有了全新的认识，或是你就是那位神选之人，请务必按赞并订阅我的频道。你的支持是我继续创作这类深度内容的最大动力。你也知道哦，这类深入探讨的内容哦，随时哦都可能因为某些原因消失哎，所以哦，别忘了先保存下来，以便随时回顾。